看这个大哥，哎呀，爆杆，稳住，还在，还在，我靠！当年抢完了，现在还在一个沟。你看多少厘米？还好。兄弟，周末了还不出来钓鱼吗？现在是周六下午的6点钟啊，已经快有1个月没有抽莲蓉了。这周呢，咱们还是去那个东江一姐钓鱼基地啊，装备已经收拾好了啊，马上出发。出来早了，堂哥还没出发呢，我现在在路边等一会儿吧。每周出去钓鱼还是挺累的，但是每周1天时间也要出去钓鱼，不然真的太无趣了。生活还是要有一点乐趣。现在保安大道堵车啊，堵得很厉害。我靠，这边好像挺满的耶。哎，还有哎，有位置哎。老罗，好久不见。啊！记住这个兄弟，稍后他将迎来爆肝时刻。搞起来！我靠，这好久没1个月不抽莲蓉，现在手有点痒啊！我操。饵料用这个黑莲3代啊。没人抽莲蓉吗？这不是开着吗？我抽莲蓉呢。哦，你是那个老蔡。对，那个啊。来啊，一起抽莲蓉。有没有喂啊？对，2个这里是抽莲蓉的，那可以啊。差不多，先吸会水，一会儿就直接可以开钓了，堂哥。哦呦，可以哦，有哦。1点多没有。嚯，这么大！杆子咱们今天用这个7米2的创维0天3代的大综合啊，先抽莲蓉。我们先开始抽莲蓉再说。又开始闹了。堂哥可以啊，堂哥，来给你抄鱼，开始录像。堂哥牛逼，我来了。哇，白鲢。哎，不小，稳住。杆子，你的杆子拿一下。哦，你杆子在那块缠了。我起杆。我是大，这个大。